再来要讲的是白色后面黄色这个它是对的，还有里面这个是对的。然后因为里面这个是对的，所以基本型的做法就是 R 把这个推上去，也把这两个合在一起，然后再 U2 换个面之后，你会发现这个是对的，这个是错的，再 R Uni R Ni 把它放进里面，再 F Ni 把它归位，然后再来是左边一格的位置。如果在这个时候遇到的话，可能就只能够先这样子过来，换个面 L U2 F Uni F L Ni 这样子。然后如果是在这边的话，当然就像刚刚那样子做法就直接做了，然后也可以用右手来推 F。好，如果是在这个面的话，就是右手食指 F， 左手 U2 R Uni R Ni F Ni